1160万。大概折合人民币的话是34000。如果你过来大哥带来的这个价也非常快的呀，我也不想下面看一下。这个机器是一体化的，大一点，我感觉你们家还放不下这么大一点。我们家没有这么大的地方的，这个我们去买个手机咨询呢。对，合适。对，不行的，我们还是去上次去那个180的那家店看一下吧。那个机器，我觉得大小适中，然后价格也合适。啊，老妈是个白领，我们去哪？来。老李，你看这个屏幕上正好在放这个榨油机的视频，这个应该就是我们看的这一台，一模一样的。Like this。好，这个。Yeah。啊。好的。Number one device. Switch to the starter.这个是没有包含运费，没有包含其他配件，其他配件我们还需要去另外一个方案，对吧？好 ，OK。兄弟，这个是已经优惠后的价格，还能不能再优惠？不能算了，那就那就这样。来，这个还是有。哎呀，这个问题我也得再确认一下。好好好好。我们把人民币打给那天带我们去海边的金宝了，然后他换成这边的钱，发给他就行。好的，那就简单多了嘛，我们就不用取现金了。对，好。我怎么感觉你有点开心？啊？他有点不好意思。嗯，其实我们也挺开心的。哎呀，这个事情总算是落地了。希望我们的后面包括运输这些东西一切顺利。嗯。等一下，我们去把其他的配件买一下吧，让老板给我们列个清单。好。来，菲力。你姐姐他们在说什么？你在笑。哎，你说一下，说一下。哎，你说一下，他说什么呀？我好奇。他说了，请到我们家给你美牛买鸭吃。哎，牛就不要了吧，牛就不要了，真的。掐骨了。掐骨。哦，你给你姐姐他们说，你说不要让他们买牛了。不要买牛了，吃不完。这个样子，这个样子牛。啊。还是羊子，这个东西好小。我们吃不了那么多。不用买，我们吃不了那么多。啊。感谢你，给你美呀，下去。菲力。嗯。真的，你的心意我们领了。我们不要这个样子，不要买这个。你留点钱，以后你爸爸妈妈他们干别的都不用管了。我们准备好了。什么时候准备的？前两天跟爸爸给他说了，咱们准备好了。哎，老李，你看着现在怎么弄？该吃吃，该喝喝呗。行，那行，好不容易来一趟，那咱就敞开，多吃点吧。多吃点吧。你们俩店都瘦了。哎，我就想瘦一点，瘦一点。我之前一直想着，我再瘦个10斤就好了。来这边实现了。他给我打的电话，他说这个亚油都快了，我给他打电话，他说包修一年是吧？配件它是一个翻修比赛的，对吧？那太好了。老李，我要再确认一下，设备配件它另一个老板告诉我有，我们要看一下。好，最好我们买一点。可以。哇，这里面挺大的，你看，可以，基本上这些常用设备的机械配件应有尽有啊。哦，这个就是榨油机上最容易损坏的配件是吧？咱们把这个买上几个吧，我估计有两个就可以了吧。对，先买两个。还有这个东西，你看看这一套东西多少钱？3,350。这个是150，咱们加起来是200块钱人民币。对，那可以。
这个先不要买，会发快递，别再问了。会发快递是吧？这个是配电箱。对对，这个是配电箱。你看，新三角的启动器。金宝哥已经把这个钱帮我们存到银行了，已经砸到分账户了。好好好，你给他说一下。对，老板，这个已经 OK 了。OK。啊，我有那个奶，我有那个。这东西是发票吗？对。含税的。好 ，OK。老李，老板说一个东西要盖他买。啊，就是有一些配件要到盖他买。对对。为什么？如果是在你买，发我们家家里不一样，他怕不一样。害怕用不了是吧？用不了浪费钱。那可以可以，这是我们要买的配件，我把它拍一下。现在我们等司机过来，我们就可以把东西装走。这司机算下来差不多得8000块钱。还有没有吃喝？不带吃喝。这个一切顺利的情况下，千万不要出什么问题。现在我们去仓库装东西。仓库。OK OK。哎，我们在国外买进口货。所以我觉得已经要打开看一下。对对对，肯定要看一下。他这个东西，说实话也是，还是发过来。对对对，我检查一下好点。你有没有拿过？里面好像没事。里面没事。里面好像没事。它里面这里有个散热风扇。Made in China， 这个是2023年2月份生产的新货。新货新货。对，这个应该没有问题。上面那个漏斗啊，漏斗啊，啊，这个应该不重。哦，这个是个滤油机，里面还带着有这个滤布。嗯，东西应该看起来没有碰伤。昨天找了一个平板车拉不下，今天我们找了这个车。这个应该可以。这个完全没问题，这个空间很大。这个可以。老李你在干嘛？检查一下轮胎。可以。心里的大石头终于落下了。哎呀，总算把这个事儿搞定了。对，希望就是接下来一切顺利。好了，我可以出发了。是。